我与电影合作的推广曲《冷暖》也新鲜出炉，准备好跟我一起破茧成蝶，升级出发了吗？王俊凯在北京举行18岁成人大，可谓是惊喜连连。当晚，周杰伦歌迷网官方发微博称，周杰伦送给王俊凯北京生日会的花篮，好贴心的偶像，并晒出周杰伦送给小迷弟王俊凯的花篮和贺卡，祝福并鼓励写道：“祝俊凯18岁生日快乐，好好唱歌，好好写歌，带给大家更好的音乐。”